走吧，媳妇儿，别硬撑着了，今天我给你付200啊。没事，不用去，我吃点药慢慢都好了。就是不用去，一个咳嗽浪费那钱干啥？这不是吃着药了啊？妈，这都咳嗽多少天了，不得去看看你啊？再说了，每次见你感冒咳嗽，也没见你少睡呀。我那跟恁一样，那年轻康康都过去了。再说了，吃那也真有啥好处啊？大伟，咱别去了。没事，你不用听他们的，媳妇儿，赶紧走吧，快点，快点走吧，快点。来，媳妇儿，你把这个铺地打了。是。我走了啊。总是在逼我成长，让我看清世态炎凉。遇见珍惜，错过就原谅，释怀才是最好的模样。你先坐这，等我会儿吧，我给你拿药去。是吧？好。像姿态深走不到白发苍苍，香烟太短。还有吧？好，谢谢啊。最近俺媳妇儿一直感冒不好，咱今天领她来医院复几针。走吧，站起来。乖，就坐这儿吧，媳妇儿。你早上饿了吧？也没吃饭啊？还真有点饿了。中，你在这等会儿吧，我给你买2根烤肠去。行。给俺来2根烤肠。好，付过去了啊。你帮我把那个奶打开吧。中，行。这回都好多了吧？好多了。走，回家。走。今天这个鱼你想咋吃，媳妇儿？要不咱做个麻辣的吧，我嘴里没有味儿。中，行，你回屋等着吧，我这都给你做去哈。行，那我回屋了。啊，行。给它腌制一下，给它来点盐，来点胡椒粉，再给它放点淀粉。好了，炸着鱼骨头鸡。还鲜甜嘞。大伟，你尝尝这个桂圆可好吃了。确实鲜甜啊！你先回屋等着你妈，我吃完我喊你哈。行。给它放点豆瓣酱跟鱼料，给它放点葱姜，加水，给它放入鱼骨头，再放点盐跟手咸鲜，盖上锅盖。我希望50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。给它下入鱼片。坐在摇椅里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。好了，给它放点蒜末、葱花。吃饭了。不这一点好点了吧？妈，好多了。花钱就是管用吗？别在家闲着，给顾得露副叶子，给他垫窝。妈，你我吃饭都挺多事，媳妇你不用听他妈的，下午我去啊。